台湾问题的最佳解决方案，美国是要认可中国统一的前景吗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天少。在中国人看来，解决台湾问题的最佳方案就是一国两制，以和平的方式完成统一。但是美国方面可不想放弃干涉台海事务，但是呢，他们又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案。最近，美国外交事务杂志发文声称，解决台湾问题的最佳方案就是没有方案。这听起来很奇怪，但是我们还是有必要看看美国人到底是怎么想的。首先，美国的这份刊物认为，美国武力干涉台海是战略问题，而不是军事问题。在台海发生军事冲突所带来的破坏性影响非常大。美国越是将注意力集中在军事干涉上，其自身利益以及亚洲盟友和台湾地区面临的危机就越大。而美军进行的兵棋推演，又证明武力干涉台海的风险在急剧上升，正在变得不可为。其次，衡量美国的对台政策的唯一标准，不再是有能力武力干涉，而是能否有助于维护台海的和平与稳定。如果这样看，美国的目标似乎不是为了武力介入，而是要让中国大陆和台湾地区当局都认为时间在自己一边，从而避免发生冲突。为此，美国要了解中国大陆焦虑的原因，要让中国相信统一迟早会到来，还要了解中国对统一的具体打算。美国的目标甚至是为北京和台北创造空间，以无限期的推迟冲突或达成某种政治解决方案。对于这样的论点，你也可以理解为，美国就是要制造各种借口，让两岸长期保持现状。这篇文章的作者认为，几十年来，此种方法运作良好。首先，美国在军事力量方面对中国曾经保持着巨大的领先优势。其次，中国也曾主要关注自身的经济发展和融入全球经济，让台湾问题处于次要地位。第三，美国巧妙地应对给两岸的稳定带来的新挑战，从而扑灭了任何可能引发冲突的火苗。然而，当前这三个因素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，特别是解放军作战能力的迅速壮大，已经使台海的局势发生了不可逆的转变。美国的政客和军方人士都在评估中国大陆何时会采取军事行动，并且处心积虑地要将台湾问题国际化，试图拉拢更多的西方国家帮其站台，给中国制造外交压力。其实，美国人玩的这一套根本不管用。现在真正的危机是美国政府言行不一，违背承诺，已经暗中放弃了一中政策，开始利用台湾作为其遏制中国崛起的工具。而台独分子的政治动向又加剧了两岸的紧张局势，特别是岛内绿色媒体的独派言论，以两岸一体化的愿景背道而驰。在乌克兰危机爆发后，台湾地区当局对美国军援台湾的承诺产生了质疑，加深了不安全感，试图争取更多的国际反华力量的支持。这样的举动适得其反，激化了矛盾，引起了强烈反弹，增大了对台湾地区的军事压力。美刊认为，没有确凿的证据表明中国大陆马上要完成统一。美国焦虑的加剧，主要是由于中国不断提升的现代化作战能力。无法回避的现实是，未来5年，美国可部署的军力不会从根本上改变军事平衡。据此，美刊发文称，白宫当前最好的对台政策是不刺激中国大陆采取武统行动，要拒绝台湾地区当局提出的任何具有主权象征的要求，例如重新命名台湾驻美国的外交机构等等。文章作者还建议，美国应该既有意义地支持台湾地区当局，也应该让中国大陆知道，通往最终统一的道路仍然敞开。美国更好的策略是帮助台湾集中资源，加速技术创新，实现贸易多元化，让其获得不对称的防御性武器，以及储备食品、药品、燃料和在危机中急需的弹药等等，而无需公开挑战中国最终统一的说法。在文章的结尾，他们还指出，美国努力的根本目标必须是维护和平与稳定，增强台湾对其未来的信心，并向中国大陆表明，
未来仍有可能实现统一。明智的治国之道是比军事力量更能提供台海和平与稳定的最佳途径。我们应该如何来理解美国外交杂志对台海政策的建议呢？只能说，这或许是当前美国唯一可行的办法。未来，美国很有可能不断向中国表态不支持台独，表面上也认可中国的统一前景，但是又暗中作梗，阻碍两岸的统一进程，并通过加强与台湾在自贸区供应链方面的合作，记不住台湾对大陆经济的依赖。不过，美国人似乎忘了，解决台湾问题的主动权，时与势都在中国大陆一边。我们可能会等一等，但是总有发出最后通牒的那一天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